除非我死，不然你休想从我直播间活着出去。我今天刚给高子哥买了蛋糕，然后我跟高子哥说，我说我给你买了蛋糕，我就去酒店对面有一个蛋糕店，然后我就去买了个蛋糕，但是那个蛋糕店没有蜡烛，但京东的工作人员跟我说他们有蜡烛，我就没买蜡烛了，我找不到蜡烛。然后我跟高子哥说，问他咋样了，他说他还行，就是有点咳嗽。然后我问他想要吃什么嘛，他说他想吃萍香炒粉。我说萍香炒粉有点难，我在纽约找不到萍香炒粉。然后他就问我，他说你是不是带辣条了？我说这都被你知道了。然后我就把我带的辣条给他送了一半过去，让他们工作人员送的，我没去。我买了蛋糕和把我的辣条给他的，写了一张生日贺卡，写了一张祝他生日快乐的贺卡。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。RNG 好一点没有？前两天还是咳嗽呢，好一些了，比一开始好多了，比刚开始的时候肯定是好的。我跟他说，我说我那辣条吃了拉肚子，他说他吃也拉肚子。他说没事，他说他买的也拉肚子。我跟他说少吃点儿。我带的那个辣条，这次带的那个辣条我吃了拉肚子，我不知道我瘦了是不是因为我吃了拉肚子。这辣条太猛了，兄弟们！我每天就喝这个柠檬水，增强免疫力，说明很正宗。你们去搜萍香辣条、萍香辣片，吃了立刻马上上厕所，立刻马上通便，拉屎嘣嘣嘣，真的。咱们就是你去搜萍香辣条，吃了绝对拉肚子，不拉我跟你姓。科技很活。